专注的冲煮咖啡，他是来自高雄的咖啡达人杨介泰。因为爱上被绿意包围的屏东总图，争取进驻开咖啡馆。店里的咖啡豆都是来自世界知名的产区，不论是手冲或是咖啡机煮，都是杨介泰自己挑豆烘豆，以确保品质。我们比较厉害的是手冲咖啡，对，因为我们是专门在做精品豆的，然后我们有卖咖啡豆，有卖滤罐，有卖手冲。那我们的意式豆也很强，因为配方都是我们自己配的，我们就会选比较适合做意式的精品豆下去做成配方，所以我们没有任何的商业豆成分，也没有罗布斯塔种，全都是阿拉比卡种。喝咖啡当然少不了搭配甜点，店里供应生巧布朗尼、棒蛋糕跟布丁，虽然品项不多，但都是令老板惊艳的甜点，所以推荐给消费者。爱晒太阳的布丁，因为它的焦糖比较属于日式焦糖，有一点黑又有一点微苦，但它的糕体是非常绵密的，这是我们非常热门的一个产品，对，很多人喜欢吃，大人小孩都喜欢吃。我觉得它的咖啡有别于一般外面所连锁贩卖的，它更有那种手冲方面的一个质感，那并且配上它的这个蛋糕，它蛋糕是我今天吃的是布朗尼的蛋糕，那它的蛋糕的这个巧克力的这个味道，它算是很纯的香味。拥有高人气的屏东总图，平均每日入馆人次超过2000人，许多读者闻香而来，坐下来品尝咖啡甜点，乐享优雅宁静的舒适氛围。今天来到总图，一进来就是有看到，就是有一家咖啡厅，然后融入在这个总图的整个环境里面，就是整个非常的很就是到一般咖啡厅的那种感觉完全不一样。杨介泰严格把关咖啡品质，希望让大家用合理的价格喝到好咖啡，提供民众另一个喝咖啡吃甜点的选择。若您也想体验书香与咖啡香满意的人文空间，不妨到屏东总图一楼喝咖啡，享受惬意时光。记者张如英、杨振义采访报道。